哎呦，卷卷，你呀好会劈竹竿呀！哎呀，哎呦呦呦，哎呀劈得好嘞！哎呀，我卷卷，我卷卷的两个耳朵，两个朵朵。好乖呀，妈妈，你是我们四川娃娃哈，你是我们四川娃娃，你晓不晓得，你学会听我们四川话哈，因为我们多跟你说四川话哈，你要听得懂哈，乖乖，你学会听哈，妈妈，娟娟是忙吗？听得懂不乖乖？